各位同学，大家好。接下来呢，我们要进行校内直升宣导说明影片的第二个部分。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主要是针对繁星推荐做一个简单的介绍。那内容可能有一些复杂，那也请同学仔细听看看。那我们在第一部影片有讲到说，大学入学管道总共有4种。那繁星推荐入学的话，最主要是采集学测成绩，还有在校成绩。学测成绩是门槛，那在校成绩呢，就是通过门槛后的比序。那繁星入学呢，总共有3个步骤第一个呢，是以高中校排的百分比作为校内的资格。那第二个呢，是在学测之后，以学测成绩作为大学端筛选的门槛。那通过门槛之后呢，每个大学的科系呢，它会设定不同的条件来做比序来做筛选。首先呢，我们先说明繁星推荐的资格。那如果说你想要推荐的学校是台清交成政等比较好一点的国立大学，那它最基本的条件就是你的校内成绩要前20%。那如果是中字辈的呢，要前30%。那海洋大学等要40%。那私立大学它的门槛都设的比较低也就是说最低的资格就是前50%。那你就具有繁星推荐的资格。所以这边要请同学注意到你要用繁星推荐进入大学，一定是要校内的高分群。那各位同学可以注意看到这边右边这个图那以你的成绩到高中之后，你就要考量一下你的成绩是不是在那个学校的前端如果是你的成绩在学校前端的话，基本上你上繁星的几率就相对比较高。第二个部分呢，我们要谈到繁星的门槛。那门槛呢，是以学测的单科成绩是否有达到大学端它所设定的标准来当做它的门槛。那根据我们这几年的繁星推荐的结果，我们可以发现到繁星的门槛它比各生门槛大概低了10到15积分，也就是说大概有相差一个科目的成绩。所以繁星推荐相对来讲是比较容易的。我们以今年学测的成绩来做个说明。每年学测成绩公布之后呢，大考中心它也会公布学测5标。那我们可以从这个表格可以看到，它是以考生他的成绩分布的比例来决定这5标的成绩分别是顶、前、均、后、底。那譬如说有一个考生，他国文考的是10几分，那10几分呢，在均标之下，在后标之上，所以我们就可以说这个学生的国文成绩他是达到了后标。繁星推荐呢有2个主要的精神第一个是限额，那限额就是校校等值的概念。那我们以下面这4个同学来当例子。卓沙高中有甲乙2个同学通过学校推荐，建差中学也有丙丁2个同学通过学校推荐。那因为限额的关系呢，每校只能录取1个学生，所以甲跟丙它是录取到大学。那乙跟丁是落榜的因为它限额呢就主要是提供社区高中学生呢进入顶尖大学的机会。那第二个精神呢，就是门槛的设计那这个也是为了确保学生的学习能力确保说这2位录取的同学到大学之后有这样的能力，可以学得更高深的知识。那这样的设计，或许丁同学他的成绩比甲也还要高，可是丁同学是落榜的。有些人会觉得说这样是不公平，但是呢，因为繁星推荐是在高中生入学之前就已经定下了规则所以教育部呢就是希望鼓励学生就近入学，才会设计这样的他的入学方式。接下来我们就以109年的繁星来看一下什么叫做繁星的门槛规定。好，那假设顶尖大学的交通大学电机系，它设定4个门槛国文前标、英文前标、数学顶标、自然前标那相对应的积分就是这样。我们可以看到
好，那顶尖大学设计的门槛都比较高。那这个门槛呢是要4个条件都全数通过。如果只有3个条件通过，那也是没有达到门槛的要求。那以刚刚我们看到交通大学电机系的门槛，假设呢台中一中有这么多个同学通过门槛，那旭光高中呢只有4位同学通过门槛，那数字的话是代表校内百分比。好，那我们刚刚讲过，通过门槛之后就是看校内成绩的百分比，所以呢台中一中就是由这一位59积分，校排1%的同学录取，那旭光高中呢也是由这位56积分校排1%的同学录取交通大学。那这个呢，就是最后繁星录取的结果台中一中录取1人，旭光高中也是录取1人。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几间大学的门槛到底怎么去设定的那比如说台湾大学这顶尖大学，我们可以发现它的门槛都设的比较高，而且科目也比较多。那以中字辈的中正大学来讲门槛相对就设的比较中间设到均标了那这一页我们看到的是私立大学逢甲大学只有设1科，然后设后标这也是1科，这是设3科，所以我们可以发现到私立大学它设的门槛相对就比较低。那这边我们可以看一下最后分发比序还有结果那在台湾大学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它录取的在校成绩百分比几乎都很前面1%、9%。那如果以中字辈大学的话那录取的标准大概都10几%左右。那我们看到最后这个逢甲大学、私立大学，它录取的标准这个趴数就会越来越高也就是说它的门槛比较低，但是录取学生它校内排名的比序也是比较后面的。好，那繁星第3个阶段繁星筛选的部分我们刚刚也有大致提到了在繁星呢是由高中端统一送件给大学端，那当然校内有各校的选校的顺序当然还是以校排为优先。那学生呢他在繁星推荐里面他要先选择大学，而且要选择该大学里面的学群那主要有3个学群。选完学群之后呢，他就必须在这个学群里面的通过门槛的科系呢，他都可以选填志愿。那繁星的录取原则呢，在第1轮呢，各大学只录取每个高中学生1名。那我们以下面这个来当例子台中一中假设推荐6个学生到台大，那旭光也推荐6个学生到台大，第1阶段最多只能录取1个学生。那第2轮的话呢，就可以录取5名。那而且它有规定录取的顺序虽然是由各校制定，但是呢全国都统一，第1顺位一定是校内成绩百分比这个每个科系都要遵守这样的规定。所以通过门槛之后呢你在旭光高中的校内成绩是1%，你就会赢过台中一中校内成绩2%虽然你就读的是社区高中，学测成绩或许也考输台中一中的学生，但是呢因为你是校内成绩1%，所以呢优先录取。好，讲到这边，我相信各位同学一定是越听越不懂，没有关系，至少你要先知道这些名词。那如果你还想去了解的话，我相信网络上有很多相关的资料，你可以慢慢去看。繁星推荐的学生到大学之后的表现到底好或是不好，也是大家很关心的话题。那以繁星到现在15年以来，我们看到各大学的反应，基本上都很喜欢繁星推荐的学生那我们以这个新闻来看，台大跟中兴大学他觉得透过繁星推荐的学生在校学习状况最好。交大也是一样其实很多大学都有这样的共识，所以他们很喜欢繁星推荐的学生。所以不管说在学生的学习表现，或是在学校的稳定度，大学端都很喜欢繁星入学用这个管道进去大学的学生，他们的表现真的都比较优秀。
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一则新闻哈，他也是觉得说，繁星的学生呢，成绩在大部分的科系中名列前茅哈，是书卷奖的常胜军。因为呢，繁星的学生他志向是很明确哦，报道率是比较高。好，那在清华大学这边呢，也表示说，繁星的学业成绩最好，学习态度也比较主动积极。我们也可以看到我们旭光毕业的学长姐啊，在繁星之后的表现啊，我们也追踪一下几位学长姐，例如说我们这位李玉明学长，他的求学生涯只读过3所学校，你看中原国小6年，旭光高中6年，交通大学6年，好，那他现在呢是在联发科担任软体工程师，好，这也是一间非常优秀的公司哦。那再来这位徐玉玲学姐。他是草中毕业的，在旭光用繁星推荐他考上了成大统计系。那在硕士班呢，他也考取了台大、政大还有成大。那代表说他利用繁星推荐考上大学。那上大学之后的表现，其实他也不会输给其他管道进入的学生。好，那我们第2阶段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哈，谢谢各位同学。